好，回到节目，时间很快啊，在这个月2月24号呢，俄乌战争就要满4周年了。这个礼拜，俄乌的局势有一个惊人的发展啊，就是《金融时报》报道说呢，华府正在向基辅方面呢施加庞大的压力，主要呢是美国的特使 Witkoff 跟川普的女婿 Kushner， 那么他们领军之下呢，要求乌克兰方面必须在5月15号这天以前完成投票。不只是大选，也要包括了公民投票。那否则，美方承诺的安全保障恐怕就要落空了。乌克兰方面则强调呢，为了确保公投的公正性，投票期间必须要全面停火。那也坚持呢，在美国还有伙伴国家的安全保障到位之前，不会达成任何协议。这感觉好像就是现在入到一个无限循环，就是那是你的问题，然后你说是我的问题哈，就两个鸡生蛋，蛋生鸡。那基辅智库的这个 Opera 的董事会主席，叫做艾瓦佐夫斯卡，他指出，他说如果要举行大选，可是选务工作呢最少还要6个月的时间。如果又没有停火，俄罗斯呢更可能用无人机这些手段来干扰投票，威胁各地的投票所。言下之意就是，我们也可以举行选举啊，可是呢，这个万一这个无人机又来攻击我们，在这个战火之下，投票一定会受到影响啊，所以不是我们的问题。所以真的是回到了蛋生鸡，鸡生蛋，那到底是谁的问题呢？可是现在美国已经下通牒了，就告诉你，还定出了这个时间，5月15号以前，基辅扛得住吗？难。真的很难，所以就是按照美国设定的日期，得开始筹办选举投票的相关事情。或许会拖几个月啊，但是不得不在短期之内。那所谓的短期之内是半年或是3个月或半年左右的时间，目前是不知道。但是美国的意思是你 Zelensky 你不能一直向我们说你这个公投或大选是要拖到8个月或9、10个月之后，甚至需要1年时间，明年初才能办。对，这个是美国根本不接受。因为现在川普会担心的，其实就还是他的期中选举吧。因为这会，其实我觉得跟期中选举没有很大的关联，因为期中选举是谁会掌控参议员或众议员，不是靠乌克兰乌俄战争这个议题，而是应该是生活费经济相关的经济国内议题为主了。但是川普因为他个人的因素，因为他从竞选到上任，他说这个问题我1天之内会解决，面子挂不住。对，那已经是1年多了，而且对川普要这样公平一点，其实他本来也不用那么在乎这个议题，所以我个人是认为他是愿意投入他自己的，算是英文叫做 political capital， 但是他个人的政治资本，对，说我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我真的要当这个 peacemaker， 我要当这个调停人。他愿意这样做，对我真的觉得我们还是要支持他，他愿意解决这个战争了。但是他很明显，对川普来说有一个重点。乌克兰，你真的要接受你部分国土领土是割让给俄罗斯，不管是你总统说的就算，或你经过公民投票，你这部分你一定要短期之内接受。可是如果时间到了没发生怎么办？你觉得美国会向 Zelensky 施压，就没有安全保障喽？就这样子？那 Zelensky 就会下台。OK， 我真的觉得 Zelensky 的时间可能是已经是进入最后一段，所以你才刚刚说，乌克兰这边基辅方面要抵抗很难，扛不住这样的压力。那究竟各方的底线思维是什么？比如说从俄罗斯、从乌克兰，还有包括美国跟欧洲4方的底线思维，等一下请马老师带我们来了解那也来看因为乌克兰这边呢，泽连斯基就强烈指控说，俄罗斯先前对乌克兰的能源设施发动了大规模的空袭动用了超过400架无人机，还有40多枚的飞弹，来锁定了电网、发电厂还有配电站这些关键基础设施来进行轰炸。谈判最大的障碍，目前大家一致看也包括了东部的顿巴斯
那它的去留问题。俄罗斯方面要求掌控整个顿巴斯，可是乌克兰目前仍然控制其中大约5180平方公里的土地啊。虽然说，基辅对于这个非军事区或者是自由贸易区这些方案是持开放态度，但是摆明了底线其实就是拒绝割让领土。好，所以普丁现在这边呢，则是表明顿巴斯他要定了，还有包括呢扎波罗热核电厂啊，通通都拿下来。啊，这个也是俄罗斯的底线嘛，所以从各方的底线怎么去看现在这个俄乌的战事？是，我觉得最大问题还是在领土的问题啦，就是说现在顿巴斯俄军所占，就是其实美方的意见就是说，那就以现状嘛，现状就维持，然后设一个这个非军事区，让两边隔开来，不要有军事冲突，就可以和平。但是乌克兰最新的民调出来，大概可以支持领土变更，大概是40%，这40%是比过去多，但是你要想，大概还有5-6成的人是反对的，所以泽伦斯基在让领土这件事情上压力非常的大。那要让还有第二个层次的问题，就是说你的非武装区谁去监督？到底是那如果动武的话，谁来惩罚的问题？那这些东西都非常难谈妥啊。不过看起来川普应该是非常的急切啊，就是这个5月15号已经射出来，他看起来他的盘算是这个协议出来以后，在泽伦斯基下台以后，让乌克兰有个公投去追认这个和平协议的这个合法性哦。这个感觉上川普的布局是这样，但是在大年初一，就2月17号，美俄乌三方他们会再会谈。那这一轮，因为上一轮的会谈双方释出善意，主要是314名的这个等于俘虏交换。那我觉得双方有感觉上有意愿要和缓这个现在乌俄战争或暂停这一场战事，但是真的就是恐怕不是这个扎波罗热的几个电厂的问题啊。这个电厂曾经是欧洲最大的核能电厂，它里面有六座的这个反应炉，我们的核3厂2座，所以你可以想象它的规模是很大。但是我觉得那都地上物反而不是重点，重点还是它这个领土划界还有安全的确保，谁去 guarantee？ 所以现在变成是美方也在为泽伦斯基找一个看能不能。其实美方从川普上来以后，他态度就很明显嘛，就是说泽伦斯基你不要再吵了，就是反正就是现状，你也不用再争，你也要不回来，要下去大家都两败俱伤，所以听我的就停下来，至少我们可以保障人命嘛。对，所以看起来就像刚刚 Ross 讲，就是他的确美方是想叫泽伦斯基吞下去，但是泽伦斯基有名义上的压力啊，所以也许说不定改选之后，说不定是个契机，因为新的候选人新的当选者，他不见得需要就是像泽伦斯基这么坚持。泽伦斯基有这个内部的压力，对，他是过去一直坚持要对抗这个路线，他不可能翻盘嘛，所以也许说不定换是一个契机，但是能不能换基辅也没有松口，他会不会选举，所以这都是未来的变数。好，泽伦斯基也透露说啊，根据他们所掌握到的情资啊，显示说美俄双方呢正在针对一项价值高达12兆美元啊，折合台币大概是379兆啊，这个双边的经济协议架构在进行讨论中。那这份呢被称为是德米崔耶夫包裹的方案呢，涉及了放宽对俄罗斯的制裁，还有长期经济合作。当然，这个媒体也报道，包括说以美元计价的这件事情啊，就是重新有被讨论了。那来源是这个《华盛顿邮报》，他说这项计划呢是以俄罗斯主权财富基金直接投资基金的这个执行长普丁的亲信，叫做德米崔耶夫来命名的。好，那回到这个问题，就是说美俄双方现在当然透露了说这样的一个计划正在讨论，可是归根究底的还是在估量双方各自可以拿到什么样的经济利益，这个部分怎么看？对俄罗斯来讲，它因为被美国 G7、欧盟还有澳洲，有个 REPO 这个冻结了它2800亿到3000亿美金的这个资金，对他来讲最大利益就是这个资金能够解冻，能够让它归还它，而且它可以做充分的应用。那为什么是德米崔耶夫呢？因为他是这个主权基金的操办人，他是这个 CEO，所以这个金额我是有点质疑了，有没有金额到这么大？因为总共也只有2800到3000亿，那即使要去投资，看起来也应该不会到达这样的金额了。对，所以对俄罗斯来讲，如果解除制裁的话，那俄罗斯的经济就可以翻好几番，它也可以重新可以活络起来了。所以扮演一定的角色，
可以跟欧洲、跟美国做很多的贸易上的生意。对美国来讲，那这样的架构是什么意义呢？它除了能够解决俄乌战争，把它停战以后，它可以在停战以后，美国抢先机，可以在跟俄罗斯从事能源、工业方面的合作，让美国的企业能够抢到先机。这是对美国来讲，应该是它的这个所附带